于导赢珍宝阁，成功夺冠。再开地府，小死化身直接。好，终于清掉一只啊，不容易啊！2600开刀，3500、6000、9000，直接扫出163，罗汉接上也没用啊！化身倒了，啊、给延长，可以硬杀大唐啊，也没事。好，鹈鹕法器出手，给剑可以，给扫也行吧。当宝宝招不出来，还有5回合大死亡。好，罗汉接了一把，3000，这把女儿有坤啊，可以坤的啊，没什么大的问题。都不用坤了，善恶就杀了，直接无间。工地亭，金刚推上，给剑斩，普通也给尺啊，不敢砸，怕渡劫啊。这尺也没啥用，你知道啊？三只工地亭，大死亡还说了，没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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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绝望了绝望了绝望了。好，这只是全力劈啊，劈掉了这只刚好是哈完的啊，你敢信？这两只刚好被吃过，但是你武装还是得死啊。吹过敌的功力点你肯定是扛不住的，这大死亡中了，你知道吗？本来5000还好，那12回合你和上线还在地上，这还怎么打？没了没了，惯了惯了，鱼岛惯了。12000，宝宝全飞光。